订阅分享小铃铛，给喜欢的你第一手最新的消息，给不喜欢的你第一手最讨厌的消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肉肉，今天复健期待治疗室来看看这位复健的状况如何吧。如果看完影片觉得不错的话，给我们一个赞吧，顺便留言跟我们分享你的心得。好，那今天这位是这个 Ronky， 龙龙先生齁，我们来看一下他这个复健状况。最近看他好像是听说他是很少在玩啦齁，那这个他最近说这个很久没有玩，然后就是重新回来呢，因为这个到了一个大叔的年纪，有年纪没准度齁。好，马上就年脚了，好，死得很快。那这个我们可以看到他使用这个落叶齁，是最近他推荐这个双饭团流齁。这个年纪到了，这是我们的这个反应跟准度已经不如以往年轻时候了嘛。那可是又很想要玩气弹的时候怎么办呢？所以这个时候就要挑选最适合你的武器跟这个打的方法。那今天这个模式是抢鱼齁，可以看到一刚开始的时候呢，你看这个年纪到了，连别人飞在天空上都看不太清楚了齁，一下子就被人家瞄准了，这个是非常要不得的齁。毕竟这个在 rank 上到 X 的时候，这个众星云集啊，这个每个人都是非常厉害的，就是以为你躲得好，躲得掉，但是其实都没有办法。好，可以看到现在鱼呢还是落在中间的这个位置哦。我们这位朋友，这个很努力的丢他的饭团哦，一次可以送两颗是不错，但是还是要小心一下，丢完两颗可能会有这个没有墨的情况。这个队友一下就被这个蜡笔给送走了，看来果然是好一阵子没有玩啊。现在对于这个进攻还是会有点害怕，但是我们还是不要贸然前进。敌人算下来，但是这个饭团丢得非常糟糕。好，这个看来这个应该对方会先进攻一波，没有问题。这时候就是想说躲好一点，好，看来马上就被发现了，毕竟是在高手段哈，又非常粘脚，等于说这个整个站位跟攻击都没有抓得好。好，现在敌人整个可以看到整个墨几乎都已经是绿色的哦，非常危险，现在全倒的状态哦。这一场看起来应该是一面倒，没有什么问题了。好，已经送到上面来了。OK， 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记得这个在这种时候就是尽量丢你的附件，把这个鱼挡下来。好，现在我们的队友也拿着鱼，似乎想要从右边走。好，这位肉肉先生呢？可惜可惜可惜。好，好，现在这个鱼已经有把在想要往左边这个方向走。好，来看一下。OK， 哇塞，这个背包不得了，一次就喷掉两个，现在等于倒三了，只对倒三，现在非常危险哦。危险，已经危险过一次了，对，确实，毕竟现在已经被推到39了哦。这一局它后面会是怎么走的呢？好好好，敌对的看蛮这个背包蛮哦，下面有一个很烫，天哪，水桶就是这样，由低处往高处打，就是可以造成这种很强烈的攻击啊，非常讨厌，我也是超级讨厌鼻血，尤其鼻血又快。好好，现在鼻血已经杀进来，然后现在这个躲你看躲在富士山后面也没有用啊，现在已经28，我看这一局应该就差不多是这样，通常打到这个分数呢，在这个 X 前段哦，确实是蛮失落的，因为其实你等于你一定是要整个逆转胜才行。可是这种机会在 X 段大家都这么厉害，好像也不是说哦，说你想要逆转就可以逆转，这还是要有一点点机运的，跟团队合作的。看到这个落叶现在是非常心急，想 OK 哦，现在机会可能已经来了，现在已经是这个一打剩一个剩鹦鹉螺咯。OK， 已经集体直追了，现在7128还有一点距离齁，可以再来看一下。OK， 已经杀进来 ，nice， 这非常好。可以看到现在就剩下寿司了，好，怎么样呢？这个应该是鼻血哦，一直在丢水球你的位置马上就被发现了。完了，现在有点紧张，现在因为到333，哇塞 ，nice， 这个队友非常的好，做了一个很好的牵制哦。好，现在想要游走在这边，但是似乎还是没有办法啊！这个比起这个看得非常准呢、只能东逃西逃。现在虽然已经追过了，可是还是有可能以刚刚这个绿队的猛攻，还是有可能会被反逆转的、好，现在队友的表现是非常极佳的OK， 好，看到好，我们这个龙龙要来拿这个鱼了，他的表现会怎么样呢？现在有点紧张哦。nice， 一次竟然可以带掉两个，天哪！
Oh my god！ 这一局竟然逆转胜，这还是要呼吁各位玩气弹的朋友，不管这个年纪高的或年纪低的，这个逆转这种事情是很难说的、啊。就是应该很多人也会在这个 X 初代的时候遇到，就是玩到一半好像输了，然后就放弃。这个行为非常不可取、哦，我们还是要相信我们的好队友、哦，相信命运，相信机会、哦，绝对有机会逆转的、啊。OK， 21999这个分数还蛮不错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再来看下一场是这个强塔。那这个强塔呢，一样是我们这位龙龙啊，看一下他这个复健治疗之路怎么样、啊、好 ，OK， 在这个没有准度的世代呢，我是指操作的人本身啊，那要怎么样突破重围来得到一场良好的比赛跟胜利呢？好，对面看得出来是有 Zap， 跟巴布罗还有寿司跟一个狙击，好，一下子刚开场就先被 Zap 带走。OK， 这个敌人似乎是想要从后面偷啊。OK， 看到这个开场的时候算是 X 初代很常见的，就是一面倒先被追过一波，因为这个模式现在强塔嘛，强塔会先从右边开始啊。这个时候可以看到这个绿队有一个死守在家里哦，想要压很凶的。好，墨甲开下去。OK， 捡到了，饭团捡到了。饭团啊，这个双饭团的好处是说呢，就是在这个准度对我对这一位同学来讲啊，这个准度稍差的情况下，你可以进行一个一前一后，或者是看准敌人的弱点之类的这种情况，来给敌人一个牵制。因为饭团的这个反应力很快啊，所以说呢，毕竟整个游戏大家就希望是赢嘛，也不一定只有杀人而已嘛，所以看准时机还是很重要的。好看，在这里蹲能不能蹲到？蹲到了。OK， 这个是算是狙击最讨厌的哦。但通常还是就是说，怎么讲？大家在出门的时候还是要小心。这个越高端的玩家哦，就越容易在你家里蹲。但不是说这位同学看起来似乎还算是比较低端的。好，现在是6281哦，还不算说分胜负上来讲，还不算是很明了的。OK， 可以看到左边有一位同队也是这个被带走了。Oh my god！ 哇 nice！ 哇，他这个小雷神步再加上这个饭团，也是顺便捡到了一个敌人哦。现在整个战地的情况算是五五波、哦，还不算是说非常有优势哦。哦，运气不好，一下来就被狙击看得准啊！现在真的是五五波哎。这个强塔这种时候其实很，我觉得每个模式其实都蛮吃时机的啦，看你什么时候可以精准的，哇，差一点，对对对，就是比如说你绕背啊、偷蹲啊，这种这很看时机，有时候你蹲，你以为蹲很好，可是结果他们已经大举杀过来啊，害到队友，其实这也是战犯的一种吧。所以这个每个行为都有好有坏，有可能成功，也有可能失败。哦，手太短了啦。OK， 这个完全是捡到，就是捡到这个准度啊，哦，刚刚好捡到。对，我突然还有一个想跟大家分享，就是说，我超长那种，手很短，然后还没遇到敌人进到射程之前，我就开始在那边射敌人，然后最后就是被发现，然后死掉。所以一定要确保这个射程是，漂亮的在。我在攻击敌人啊！左边有上塔，为什么不打呢？各位同学，冷静吧，冷静沉着，绝对是也是玩这个游戏非常重要的一点。耶耶耶！现在可以看到有机会先有一点小领先哦。我们也是有个队友已经杀红了眼哦。杀红眼这件事情是有好有坏啦，就是真当然真的够杀跟会抓准时机的，当然绝对可以为你带来非常好的。OK， nice， 捡到了、哦，圣巴布罗。OK， 还有一个狙，完了，死定！完，哎呀，不过开死前开到墨甲也算是为队友尽一份心力啊。OK， 哇，现在5-6对6-2。OK， 好。也不算太剩56秒 ，OK， 巴布罗他会不会发现呢？看来好像没人发现。这个时候，在这个他们可能会来的这个路途上蹲一下也是 OK 的，毕竟你还是要阻止
敌方前进嘛，危险危险，先放个，nice， 有这个上塔的这个饭团是有捡到 ，OK nice， 但是其实还是有危险的，因为有时候大家是火力集中于塔上嘛，对，但是就是机会运气啊，你能不能躲过这一切，当然跟你的实力确实一定是有关系的，来来来来来。OK， 他摔下去了，这也算是某一种策略，把他逼下去了。等七六，这个算是非常些微的小差距，其实很有可能会被平反回来的。现在状况双方中间，哦耶！这个同学运气不错啊，就是遇到一些不错的队友啊。好。今天这个七弹附件治疗室呢，我们就是看的比较长哦，给大家稍微看个两场哦，感受一下，然后马上就是来调整一下自己的状况哦。那今天这位同学的表现呢，还算是可圈可点呐。好，那如果今天大家看完影片觉得还不错的话，记得给我们点个赞，也可以分享留言给我们。好，那今天这个七弹附件治疗室就到这啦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！订阅、分享、小铃铛，给喜欢的你第一手最新的消息，给不喜欢的你第一手最讨厌的消息。